大家好，这里是袁某人，欢迎来到本次世界赛最后一期 LPL 相关。今年的赛程呢非常的紧，8强打完就马上4强，然后4强打完 LPL 全部淘汰。说实话有点太快太恍惚了。去年 S 赛打完，我决赛复盘结尾就跟大伙说嘛，不要老想什么 Faker 老了，就算击败他也不是巅峰的他，所以没有意义。人家 Faker 自己都说了，明年他还会一样的强。只能说李哥的信誉分真不是跟大伙开玩笑的。今年打完，这是老不老、巅不巅峰的问题吗？这是赢都赢不了的问题啊！只能说世界飞和世界超这两个 ID 就是让人很安心、很放心啊。所以以后真别说什么 Faker 老了，我看这 Faker 太棒了。当然，不管怎么样，有始有终。今年每个 LPL 队伍被送走的时候，那都做了视频嘛，那滔博肯定也得安排。那本期我们就来聊一聊4强的情况。那滔博打 T1 的这个 BO5。还是先聊 KT 打千几吧，我不想上来就黑化。其实有一说一啊，滔博被 T1 3-0横扫，其实不算难想到，只是我自己真的不愿意老往这方面去想。但 KT 把奸计3-1推平，这还真是挺出乎我意料的。我觉得 KT 的状态再好，要拿下奸计也是得打满的。但没想到 KT 的游戏内容从 BP 到发挥，一句话行云流水，能够如此轻松的拿下奸计，我觉得和 Chovy 非常离谱的状态低迷有很大的关系。从第一局 Chovy 交第一个闪现开始，就感觉不对劲了。为什么之前大家觉得 Chovy 会很难被突破？因为他就是一个操作失误率很低的选手，你很少看到他有低级失误，但他上来第一个闪现就交刺了。这波其实是一个高手操作，因为皇子 EQ 完，正常来说鼠标会往塔的方向放，你交闪我跟闪。而 Chovy 的穿梭闪如果成功，不但能够远离永恩，也是一个出乎皇子意料方向的一个闪现，你很难跟闪的。但偏偏的时机没有把握好，就变成了一个最蠢的结局。KT 毫不费力的把他给做掉了。但话说回头 ，Chovy 是不应该给到 gank 角度的。在正常节奏里，中路这波炮支线吃完，岩雀4级就可以回家点女神泪了，皇子也不会动什么抓中的念头。但正是因为 BDD 线对的太舒服了，这里可以看到 Chovy 推完这波炮支线已经准备避了。可从小地图我们又能发现，由于 BDD 对于兵线的缓速做得很好，当岩雀清完这波线时，下一波线又快到了，而 BDD 选择后退，把这波线卡在塔前。那这样如果岩雀回城再 TP 出来，就一定会被烧掉不少兵。从这个角度来说 Chovy 他已经输线了，而这就是整个 BO5 的缩影。 Chovy 完全被 BDD 暴打了。我认为第一局的失利其实极大的影响了整个 BO5 的走势，因为 KT 其实选的阵容并不算一个特别规整的阵容，前排比较脆，然后双 C 也很吃发育，更偏向于滚节奏和打运营。而这种阵容打奸计通常来说是会送的，但偏偏 KT 的前中期战术执行非常成功，因为 KT 就是 LCK 那边本身就很爱控龙的队伍。大伙如果看了滔博打 T1 的第一场，应该有一个印象，就是第一局滔博本身是一个要打龙团的队伍，但前2条龙都没有控到，尤其是第2条龙，大家可以看到滔博非常犹豫。为什么犹豫呢？第一是他们没有 T1 野区信息，他们不知道 Owner 回家了。第二就是下路没线，但369的老黑他打维鲁斯就不可能有线，所以滔博只能选择求稳。而 KT 打奸计这场，我们可以看到两边的回合交手非常激烈。奸计先是一波抱团抓中 ，BDD 虽然逃掉了，但永恩大招也被迫交了。正常来说，那这条龙得丢啊，毕竟这个时间女警她是没画面的。但 KT 只用了1招就抢到了节奏，那就是拉扯下路线。首先奸计抱团抓中，那我下路必然能先推。这里 KT 推了第一波 AD 在靠中，此时史蒂就只能慢丢个单1步去抱团，而你来抱团，由于 KT 有河道控制权，所以女警又先1步回去推下，那飞机再回去补线。而此刻女警推完已经开始动龙了，这里的核心是什么？其实就是下路下河的位置，有这个位置，飞机它要抱团就得绕龙坑，那奸计必然少人。而 KT 此时中下都推完的情况下，又占据 C 字草，所以他们第一时间选择了开龙。奸计虽然等到了赛恩的大招抢位置，但等他到正面时，其实龙已经是血量很低了，那就进入到拼惩戒的环节。这波龙团运营，其实 KT 抓的就是下路先推，有河道控制权的优势。奸计打团的飞机不可能从下河道这里过来的嘛？奸计处理有问题吗？其实没有啊，甚至可以说很标准。但因为下路没线，同时要绕位置，所以必然会有这个路程时间。我觉得 KT 最主要的一点就是他们并不害怕和奸计拼惩戒，这点我觉得很关键。从各个方面来说，这波 KT 都没有轻松拿龙的方式。永恩没打，女警没成型 ，KT 是虚逼的，但他们知道他们要打这条龙，不然你后面拖下去的资本都没有。所以当机会来临的时候 ，KT 非常果断。这也是我认为 KT 这个版本最核心的竞争力，就是他们不怕上牌桌。实际上奸计从第3条龙开始，他们阵容开始发力了，而 KT 双 C 发力期更晚，而且也没有那么扎实，所以第3条龙奸计抱团先要位置以后 ，KT 这条龙完全就打不了。奸计也是经典，先抓住 BDD 大招，然后非常标准的先落位完成反击。当奸计拿下这波团战时，我以为这把就该结束了。按奸计以往的经典剧情，后面就是奸计的平推运营局。但前面我说了嘛 ，KT 最核心的竞争力就是他们不怕上牌桌。
正常来说，放第4条龙，选择让永恩和女警再吃一点经济，无可厚非。但 KT 还是选择接，因为和第2条龙一样，菅己选择处理完中下2路再抱团。这里虽然推掉了 KT 的中塔，但 Chovy 要和正面抱团还得多走一条路，而就是这个短暂的空窗期 ，KT 下野直接抱团去推龙坑的位置，然后他们再次先落位，很快的吃龙。可以说 KT 这个队伍非常的重视龙，而且对于女警体系的战略价值非常了解。然后这波团可以看到，面对 KT 很果断的开龙，菅己处理有多犹豫呢？首先 Chovy 的岩雀这个大招不知道封的什么意思，然后他这里还裸着走过来踩了个夹子。KT 这边反手做的其实很简单，就是 Nico 装甲身去开 R。这波团与其说 KT 开的很好，不如说菅己的团前策略很奇怪。这里菅己早一些抱团去推，其实 KT 是没有什么办法的，但岩雀的封路反而让菅己后退重整了一波。从这波团就看得出两边的差距了。KT 打得非常果断，而菅己极其犹豫，这个跟 BP 没有什么关系，就是竞技临场状态的区别。这波打完 KT 就已经是优势了，因为3条龙加永恩有头，肯定能拖过菅己无脑前排推图的这么一个时间点。但在27分钟这里，菅己再次展现了他们对于运营节奏的把握。这里 BDD 上路在空线发育，所以菅己直接一波提前集结 B 团，这个运营决策是对的。而 KT 确实也在应对这种强开时有点手忙脚乱 ，Perfect 的这个兰博啊大招完全撒歪，导致 KT 反打的资本没有了。但我们这波盯紧 Chovy 啊，可以发现 Chovy 真的有点不太对劲，这个果子点的啥意思，真的不太理解。而这种逆天延续到了后面的团战，本来拿了男爵，菅己是大优势了，这里推进时又先开到皇子，然后开启追击，其实都没有什么问题啊，包括为 R 锁头了进去，他有春哥这种都可以理解。可菅己问题在哪？在于菅己的双 C 啊，他怂了，他们是知道 BDD 在侧翼的，那这里岩雀直接开大招从右边跟过去，直接跟着冲不就完事儿了吗？这个没闪的女警肯定要死啊！不要跟我说什么冲塔不冲塔的，33分钟了，防御塔真的啥也不是。这里 all in 女警 KT 是没有办法还手的。这里 Peter 算是处理的很漂亮，他知道要开大招阻拦，但这里如果岩雀硬上，这个飞机闪现跟点一下，直接就可以把女警带走了。我说实话，第一局菅己的整个团战发挥都是有失水准的，就不够利落，有点太保守了。而且 C 位的整个操作也让我感觉有点软。菅己这波团战没崩，核心是 King 的神级发挥，就感觉只有他的脑子还在动。飞机这里没有反应过来交闪，躲永恩的 Q3 闪，我觉得可以理解。但这里 Chovy 面对第2轮 Q3，他这里为什么不选择闪现拉开，而是金身呢？我是真不理解了。他交闪躲一下，我说实话，这波菅己团战也收割了，永恩是没闪的呀。而整波团战只有 King 他最 C 最秀，配得上赛前大火预期。这波打完 KT 龙魂加女警永恩成型就结束啊！第一局其实就是整个 BO5 的缩影。KT 对于小龙处理的又快又好，而菅己虽然在他们一些惯用的小设计上能让他们在资源团有一些优势，但问题在于 KT 太果断了。就 KT 在整个 BO5 给我的感觉就是他完全不惧怕跟你拼惩戒，也不害怕跟你打团。第2把菅己虽然提高了去拿龙的优先级，但我们可以发现资源团 KT 就是打得很强硬。这把史地的 EZ 非常秀，而且也是 KT 阵容处理不了的点，但 KT 这把依旧打得很顽强，反倒是菅己陷入那种现在不是很适合打，但如果这波我不打呢，那 KT 可能吃完就走了的那种困境。而在1-1战平后，其实整个 BO5 也都没有太脱离我个人觉得菅己能赢的范畴。KT 打得很好，菅己虽然看得出 Chovy 有点迷糊，但综合来说也不赖。第1把 King 打得很好，第2把史地站了出来，符合我们对菅己的理解啊，能站出来的人太多了。即便 Chovy 有点小瑕疵，但 BDD 状态很好的情况下，那这种也不是不能接受。可第3把整个游戏从 BP 开始就彻底倒向了 KT， 菅己作为红色方不想承担沙皇和发条2个班，所以这把双开1人1只，摆开车马打运营，前3手都很常规，直到菅己选完轮子妈 ，KT 终于亮出了他的獠牙。其实菅己有点防备，他们感觉到啊 ，KT 在前2把龙团处理的确实有点小好，所以他们甚至办掉了滑板鞋。卡雷这个组合在本次世界赛根本就没有人玩，但考虑到 KT 的速龙确实牛，然后我下路是轮子妈嘛，所以菅己这个班不可谓不尊重。可 KT 啊，他直接亮了个露露加艾希，这个 pick 选的太好了，艾希露露几乎保证了下路一定能有线 ，KT 能够继续展开他们最喜欢的速龙打法，而且老黑加波比的前排质量也非常优秀。从阵容曲线来说 ，KT 能控龙就平推，如果控不到，沙皇成型一样能打团。而菅己虽然阵容不差，也有保障嘛，但 C 位输出差距不大的情况下，前排质量完全不如 KT， 所以菅己他有进攻压力，但有进攻压力，你下路没线，你又没法控龙，所以我认为 KT 的 BP 做得非常好。当然，菅己也不是那种特别吃 BP 的队伍，他们哪怕
说拿后期没有那么强的阵容，一样能打出不错的后期效果啊。可问题就是这把 Chovy 被 BDD 爆得太厉害了，不光是对线打不过，而且在最关键的第二条龙，这波本来是潘森剑魔双焚天的时间点，同时日女战力也很足的，只要正常接龙团，菅井有机会重新拿回局势。结果呢 ，Chovy 这里交闪还被推了回来，直接让龙团没法接了。最变态的是复活出来 ，Chovy 他又被单杀。这波我感觉就是 Chovy 觉得沙皇没大，他想利用自己有大的 CD 差抢一波状态，但没想到 BDD 这么勇，直接沙皇7连。我只能说 Chovy 把 BDD 想得太保守了。实际上整个世界赛 BDD 的对线打得都非常凶，这波单杀完菅井直接走远。BDD 的状态可不是 ZK 能比，这把 KT 阵容曲线又好，那根本就找不到输点。经典速龙 B 团平推，而第4把 KT 的 BP 可以说直接把菅井按死了。如果说上一把菅井起码选了点能用的，还有点看 ID 的赢法，那当第4局常规英雄烧完后，那真就是 KT 教练组的 showtime。菅井这个环节一般呢，就上奈德利、霞这种 ID 英雄啊，那 KT 就完全不给菅井这个机会。菅井呢是先办了巨魔嘛，但优质坦克已经没多少的情况下，就剩一个奥恩。那菅井的想法是，我拿蝎子那不会错，但 KT 反手就拿卡莉斯塔。卡莉斯塔首先完全不怕蝎子，其次 KT 摆明我要抢下路线权速龙，而拿了卡莉斯塔，在此时下路的板子里没有维鲁斯，没有飞机，更没有艾希女警，卡莉斯塔选出来又是能拿线控龙的一把，关键是卡子拿蒙多啊，这个英雄刷的又快又能兜后期的正面，而菅井即便你说拿霞，但你没有洛啊，单挂的情况下打卡莉那肯定坐牢。在3把里，菅井已经被 KT 速龙弄得压力很大的情况下，他们也真不敢说你让史蒂选个金德斯就发育，得有对抗才行，所以只能选卢布，但卢布打卡莉也不算特别舒服，何况你面对的是后期的蒙多啊，菅井完全处理不了。其实 KT 的整个 BP 大策略并不复杂，下路负责线权帮助速龙，而中路尽量抢线的同时要拿大河，所以第2轮菅井已经感觉到这样 BP 下去赢不了啊，我得提前中期的强度。他们办掉了鳄鱼和辛德拉，就是为了限制 BDD 的后期大河，而鳄鱼右边更不能拿，不然2条边线都没线权，那资源团压力是根本烦不了的。但 BDD 它还有英雄。正常来说，蛇女是一个针对瑞兹出的英雄 ，BDD 在 LCK 2把蛇女都是打的瑞兹，而在世界赛上，蛇女打瑞兹的对局也是100%，几乎就是专属对位。但这次 KT 他很清楚，我需要的是一个中路线把加后期大河，此时没慧没兔子，打的又是菅井这边的短手卢锡安，可以单出。那这个蛇女一点，菅井其实已经结束了。在目前法师的板子里，已经不剩什么又能兜底后期又能推蛇女线的英雄，所以菅井只能紧急的把奥恩放给右边，自己拿感觉和阵容完全不搭的掘木，因为打正面已经没戏了。如果这里菅井他拿奥恩 ，KT 整个什么纳尔完蛋，无限抽陀螺，3路没线，蒙多控资源有多舒服 ，T1 已经展示过了。但即便拿掘木，菅井也没有办法挽回 BP 的颓势。选冰鸟也不过是说我试着跟你抢线，看能不能整点变数。毕竟冰鸟和蝎子也算有个类似波比撞墙的 combo， 但从整个 BO5 的状态来讲，突破 BDD 是不可能的。BDD 这把蛇女真的就随便发挥。第4局菅井是以非常沉闷的方式结束了这次他们的世界赛。总结就是怎么说呢？我觉得这个 BO5 菅井唯一发挥正常的也就是 King 第1把的塞恩确实惊艳，而 Canyon、Doru、史蒂他们的发挥，我觉得其实很大程度不是说状态问题，而是被 KT 的游戏节奏给影响了，属于 KT 做得好，所以没让他们有发挥的空间。像第2把 Ruler 的 EZ， 他有发挥空间，其实上限还是很明显的。唯独 Chovy 啊，这个 BO5 他是需要按住 BDD 带节奏的一方，但他的状态很明显低于预期。说实话，打得有点像红 Q 打 BDD 的感觉了，这绝对是让我们大跌眼镜的。第1局失误太多，侥幸心理太多，团战技能释放逻辑简直一塌糊涂，所以这个心魔问题真的确确实实在影响到他，真有点变态了。Chovy 这个发挥，他给我的感觉有点像前段时间出差的我就没睡醒。当然，菅井打的菜，那也得说 KT 现在也真的好强，或者说很顺畅，就整个队伍有极强的气势。最直接的一点就是他们真的很果断，在运营层面上几乎不会犹豫。那谁会犹豫呢？滔博哥。说实话，滔博和 T1 这个 BO5，我是真不知道怎么去聊游戏内容。微博0-3输给 T1 时，用了86分15秒，而这场 BO5，滔博赢了2秒。整个 BO5 呢，一句话叫看不到赢点。其实这场比赛，滔博很明显转变了策略。我不知道是前一天 KT 打菅井 ，KT 的速龙过于顺畅，让滔博有点害怕还是什么。他们在整个 BO5 的想法就是和 T1 打下路的对攻。从结果来看，只能说很痛苦。航这个选手，我跟大伙也算聊了挺多次了。他的英雄池多而不够精，英雄池能用，但你说多绝活肯定算不上。而这个 BO5 痛苦就痛苦在这里，你选出来没作用啊。
第一把滔博明明选了一个上中野的阵容，然后下路呢因为担心被维鲁斯压爆掉，所以强行选了个扇子妈来撑对线。但 T1 这个队伍他又是一个很聪明的队伍，第一把的 BP T1 这个铁男一锁，说实话直接就将军卡纳比的猴子了。维鲁斯在可以处理老黑的情况下，团战 T1 一关猴子就结束，就滔博这个团战就完全没有画面了，除非你拖到哥哥装备非常豪华，然后前排拉扯的也得非常好，不然真的就不好办。但如果我们从我就是要打下路线权这个逻辑出发，拿资源逼团那也有赢法，可问题就在于当滔博拿出下路线权速龙的阵容时，他们能执行吗？答案是根本做不到。首先卡纳比不是一个牺牲自己发育节奏来换团队发育节奏的选手，滔博希望 T1 跟他们打架，在 LPL 滔博也一直是打资源团著称的，可问题是 T1 他不理你啊，他只做一件事，就是兵线运营，就是我没成型前我不和你摆开打正面，我就在边线处理拉扯你。然后我们发现滔博没辙啊，因为拼兵线运营完全不是对手，中间很多小博弈真的就懒得说了，就反正滔博在处理这种转线上就是会有一些莫名其妙的摊和失误，所以第一把与其说滔博全让支援，不如说他们完全陷入到 T1 的节奏里，就是滔博想逼 T1 打架，但 T1 的应对永远是我不会和你打你想打的团，而我设置陷阱了，你来不来呢？要知道猴子是战士，卡尔玛是软辅，这两个英雄完全没有抢位置的能力，而 T1 一拿到位置，尤其铁男来正面的时候，团战就直接结束了。滔博阵容又没有 poke 嘛，你不可能说拿手最短的轮子妈去 A 铁男赵信吧，所以整个过程就是 T1 落位，滔博只能看着，很难受。但难受的核心还是每条路的线权拿得不够彻底。说实话，第一把输完我感觉心已经凉了，因为两队在运营层面完全不是一个级别，而且对线强度也跟不上，尤其是下路，虽然有因为前期反 buff 被影响的原因，但扇子妈打洛和维鲁斯这种对局，其实怎么样都应该是滔博下路有线权。T1 他就是能做到平线，这里真的就是 Carrier 操作的太好了，他 Q 能一直中的话，就能让维鲁斯一直能顶着线。而第二把滔博依旧延续第一把的 BP 策略，就是比起阵容的完整度，我一定要拿下路线权。这点红米的赛后采访也有提及嘛，但很残酷的讲，就是围绕着 T1 下路打其实没用。这场其实和 T1 打 AL 的第5把很像，那就是都想从 T1 下路开刀。但我们可以发现 T1 它就是有很多的化解手段，围绕下路线权这块 T1 的经验真的太丰富了。本来滔博下路都要有优势了，结果皇子呢变奏过来恶心你一下，然后滔博第二轮打出你闪现，我让巨魔来抓呗，甚至滔博也点出了 T1 的三角槽眼，巨魔闪现下来是一个很漂亮的绕视野 gank， 但问题就是 T1 他完全看穿了，要知道配软辅打卡莎，前期飞机居然是亏刀的，然后航的蓝也打空了，就感觉星野联动这块完全对不上，打线的画面该有的没有，抓人的配合这块也没有，然后上野区被皇子一反，我其实不知道该夸 T1 下路对的好，还是说滔博在压力下应对的太差，但很直接的结果就是滔博的下野节奏爆炸了，就你选一个打线的下路组，然后线完全对不过，换句上路呢还在塔下，同时巨魔还想拼了命的帮，然后帮不了一点，野区继续亏。不仅如此啊，小奶油这把瑞兹本来打加里奥是会比较舒服的，但 Faker 这把对线也很成功，当中下该有的线权都没有的时候，滔博节奏又崩塌了，团战端 T1 就是随便打。所以虽然我们中期看到滔博通过哥哥拿到了一些击杀，但一句话叫无关痛痒，因为卡莎度过了最难发育的阶段，而团战 T1 就是闭眼睛赢的。在滔博的设想里，下路有线中路有线，靠着巨魔控龙不是不可以啊，你娜美操作好一点，其实也不是没有赢团的画面呀。那你想赢你就得是高手啊，可问题就是你是高手吗？这把哥哥的飞机死的很多，但我真不觉得打的有什么问题。这个阵容他能不能活是看娜美的，而航的发挥只能讲一句符合刻板印象。其实我真不想那么消极的聊滔博，但真的比赛内容很难不让我消极。航之前给我留下的印象其实不是很好，然后滔博把他招进来后，我感觉哎呦蜕变了，对吧？结果从第一把那个冲到铁男脸上的卡尔玛开始，他就给我一种我回来了我就没走的那种既视感，就很痛苦。这个比赛看的滔博我一直是有幻想的，虽然大伙也一直说你不要对滔博有幻想，但我还是属于那种乐观一些的人。我觉得人家 KT 都能打出自己的风采，那我们 LPL 队伍怎么不行呢？为什么总是别人在打出上线，而我们只能打下线呢？但最终确实只剩4个字：原形毕露。当第二把被屠戮以后啊，第3把滔博果不其然的开始发狂了。卡纳比其实第一、第二把我觉得最多算小坑平庸，因为确实很多线该拿的地方，那滔博他没拿到。但当时我就有预感，我觉得他第3把一定发狂要收汁了，因为了解卡纳比的观众都知道，卡纳比并不是什么大心脏选手。相比于越逆风越冷静，卡纳比是越逆风越着急，然后越多破绽的选手。第二把被 Owner 处刑完以后，他肯定会上头。如果打一些心态不好的对手，可能还真被卡纳比给唬住。但打韩国队其实跟宋没什么区别。当然我是不认可说打得烂就说人家演员和精忠报国的，卡纳比又不是今年才这样，他在2-3金其实也一样嘛，菜就是菜了，没必要什么都上升到立场和演员，主要是这种戏码呀。我从 S5 有韩元输就看到 S15 了，就真的有点看腻了。其实每个被 T1 碾压的队伍都会有这种明显在坑的选手，但这恰恰是我认为 T1 厉害的地方，他就是能捉着你的弱侧猛打呀，就显得你很蠢。
这把卡纳比很明显就是心态已经爆掉了，然后 K 德莱文的头疯狂的吃经济都是他不相信队友开始单打的经典曲目。但你换个角度想，为什么卡纳比他 C 不起来？我们就看图3这波龙团，可以发现 T1 的处理和 KT 很类似，13分50秒 T1 中下都处理完线，此时小奶油的阿罗拉要收完下路线，那如果滔博想抱团下河，阿罗拉要汇合就需要走很远，所以这里呢 T1 判断了这点，直接开龙，而奥恩已经没有直接 TP 的地方，只能 TP 兵线。那可以看到卡纳比一开始他是想和队友从河道下去的，但他走了一半，发现这个位置根本不可能过去，有梅尔的情况下，奇亚娜是没法先手的，会被反弹嘛，所以卡纳比就选择了从龙坑这边下去。这里卡纳比的问题在于太在意小龙，连招错了。打标剧时他明明展现过经典的下龙坑抢龙连招的，就只能说变形太严重了。如果打正面团，其实滔博有概率赢的，但龙肯定必丢，你过不去嘛。而你想抢，那必然就会给 T1 机会。T1 的处理有多变态呢？潘森 W 的瞬间，艾希同步给剑，然后塞恩直接闪现大。就 T1 太知道要处理谁了。这波团战差距的本质，我觉得有2点。第一是 T1 这个队伍，他们对于龙资源的处理太好，而且由于前几局的铺垫，让卡纳比满脑子都是要抢龙。滔博的指挥系统明显就是乱的，打正面给龙，然后拿人头。滔博不是不能接受，毕竟滔博有奥恩呐。后期上线没那么差的，但滔博就是不够冷静。面对 T1，任何人不冷静、沉不住气都会被惩罚，这点过往已经有很多案例了。第二则还是兵线压力，滔博的团战劣势其实从69和小奶油落位慢就注定了。奇亚娜加泰坦并不够肉，他们很难挤口子过去的。如果滔博能早点抱团，其实卡纳比不用去绕龙坑。可问题是滔博提前抱团 ，T1 不理你，我去置换兵线你怎么办呢？这波团前，滔博3路都是没线的 ，T1 完全可以让你先打，然后我 poke 再杀人，就完全是死循环。所以整个标5问题核心还是两边就不是一个水平线的队伍，在无数的细节中都能看出来。而我们运营能力不足时，我们能依靠哪条路去打出优势，来作为队伍的支点呢？打 Faker， 我说实话，小奶油除了第一把阿卡丽，后2把我不说，很多人都不会有印象他玩什么英雄了。舆论不说他是因为他发挥有点隐身，而队伍里卡纳比和航又坑得太明显。但小奶油真的打得很好吗？包括69吧，很多人说尽力，但也只是作为0-3那最不坑的那个罢了。实际上很多波处理他做得更好，不是没有机会带队伍。比如第2把他的朗姆领先星矢的情况下，第2条龙这里他只要能先靠正面，滔博是能够找机会打4v4的。12分08秒这里青钢影都已经靠了的情况下，69还在兵线这里。滔博龙坑他是有视野的，在换血成功并且兵线是往滔博方向推的情况下，那69你扛点压力，这里硬挤一下位置 ，T1 不会那么舒服呀。从兵线看 ，T1 的中下那都亏了一波线，但龙他们就是能掌握住。我先强调啊，69的处理它是没有错的，但你打 T1 不错是不够的，队伍需要一些搅乱节奏的行为，一些变量。我真不是怪69，但我真想表达，就滔博这个队伍他输给 T1 不是谁坑的问题，就完完全全被碾压了，从各方面实力都不如的这种情况，那差距大到我复盘其实都不知道要怎么说。可真说配置，从教练到选手，那滔博已经是 LPL 头部水平。一句话就换谁呢？红米的 BP 和赛轩不好，换谁呢？从 IG 到 AL 再到滔博，3个被 T1 带走的队伍，大家找，当然能找到战犯，找到逆天发挥的选手，但换谁呢？真的换了就能走更远吗？这句话我怎么感觉我听了10几年了？当我看到滔博完全还不了手，像路边一样被踢死时，我说实话，我谁都不想怪。就一整年下来，一把韩国队都赢不了，我只怪自己不该有期待，就很难受，兄弟们。就今年我知道会很难，但没想到会这么难。我甚至都不抱着滔博能赢，而是滔博怎么输的不那么难看的心态来看这场比赛。但第1把打完，我就感觉完蛋了呀，没有精气神呐。我也想复盘很多，聊聊滔博和 T1 的细节 ，KT 和歼几的比赛，哪怕歼几有顶级战犯，但从游戏内容上我能聊的还是很多的。我也会感慨，哇哦，这 KT 处理的好果断呢。那滔博呢？我什么都看不到啊！你选了什么阵容？你的战术预期完全打不出来，那怎么聊呢？说真的，我因为一直看 LPL 嘛，滔博虽然外战差劲，但我也一直认为他们不应该这么菜，他们就跟超比的心魔一样，真的发挥的有点让人无法理解了。就感觉他们一打运营和硬实力都强的队伍，他们就感觉特别犹豫，不是说不敢操作，而是不敢去创造那种有操作的环境。哎，算了，都结束了，我只能说太惨了。那本期内容就这么多，大伙儿也别怪我太消极吧，确实输的有点提不起劲了，但确实又得硬着头皮跟啊。只能说 LPL 的队伍，但凡有他们赞助商一半尽力，今天我都觉得大伙不会看得那么难受。就我缓一下吧，兄弟们，后面再出一期专题，专门聊聊 LPL 的未来和生态的困境。那我是袁某人，本期内容就这么多，我们下期再见，拜拜。